谁能想到，现在迎来最佳赏味期、贵气感拉满的井柏然，童年竟过得如此让人心疼。出生28天，亲妈嫌苦，一走了之。亲爸沉迷赌博，不管不问，把嗷嗷待哺的他随手扔给了靠捡废品打零工勉强糊口的爷爷奶奶。别人的起点是温暖的家，他的起点是寒风里跟着奶奶捡瓶子的小小身影，是一双布满老茧的手撑起了他整个童年。本期带你走进井柏然。1989年，井柏然在沈阳降生，却未迎来新生的欢喜。父母因贫穷与争吵分道扬镳。28天的他被生父随手丢给年迈的爷爷奶奶，从此成了婚姻里的弃子。爷爷靠打零工看大门勉强糊口，奶奶背着麻袋走街串巷捡废品，一双布满老茧的手撑起了祖孙3人的温饱。简陋老屋，寒酸3餐，跟着奶奶捡瓶子的童年是他对岁月最初的记忆。没有父母的拥抱与呵护，爷爷奶奶便是他全部的世界，也让他早早读懂了生活的苦与暖。但命运的磨难从未停歇。后来爷爷病逝，还没成年的井柏然成了家里的顶梁柱。之后奶奶意外摔伤，2000元手术费成了跨不过的坎。他硬着头皮求助父母，却遭生父在棋牌室挥拳怒骂，被继父拒之门外。不是开慈善堂，走投无路的他谎报年龄当送水工，扛着数十斤水桶爬楼，用稚嫩的双手凑齐了医药费。那一刻他暗自发誓，一定要拼命赚钱，给奶奶一个安稳的家。这段至暗经历磨出了他骨子里的坚韧，也埋下了敏感缺爱的底色。2007年，加油好男儿成了他的命运拐点。18岁的他夺冠出道，与付辛博组成 Bobo 组合，被华谊兄弟当场签约，正式踏入娱乐圈。而他踏入娱乐圈的初衷简单又心酸，只为活下去，只为报答奶奶。从选秀冠军到实力派演员，井柏然走了17年。2010年，他凭借《全城热恋》中的淳朴工人形象，斩获北京大学生电影节最佳新人奖，初步在影视圈站稳脚跟。2015年，他迎来事业巅峰，《捉妖记》以24亿票房创下纪录，让他成为20亿票房先生。师姑中与刘德华搭档，凭克制细腻的演技提名金鸡奖最佳男配，彻底撕掉偶像标签。此后他不断突破舒适区，从后来的我们中的北漂青年，到君子盟中的古装权谋者，再到钢铁森林中的犯罪心理学教授，每一个角色都极具反差，用实力证明自己的可塑性。电视剧片酬也跻身1线区间，但事业的巅峰之后难免遭遇瓶颈。2026年播出的《钢铁森林》让他陷入演技争议，差评率居高不下。有观众吐槽他饰演的犯罪心理学专家面部僵硬，眼神空洞，甚至被调侃像刚签完购房合同的中介顾问。面对口碑滑坡，他没有辩解，也没有逃避，而是坦然接受批评。这份清醒远比急着洗白更难得。在我看来，井柏然的演技从不是倒退，而是转型路上的必然阵痛。他不愿困在温柔男神的舒适区，执意挑战复杂角色，这份勇气本就值得肯定。相较于事业的起起落落，井柏然的恋情更显低调与体面。他与刘雯的缘分始于2019年，此后2人低调相恋，至今已走过近7年时光，成为内娱公认的成年人爱情范本。他们不刻意官宣，却用细节诠释深情。私下牵手逛超市，骑自行车，共同出席时装周。不同于娱乐圈常见的恋情炒作，他们的爱情是势均力敌的陪伴，是审美与灵魂的同频。这份不喧哗自有声的感情，恰恰契合了井柏然温润自持的性子。内娱从不缺昙花一现的流量，缺的是像他这样历经风雨却依旧温润，身处浮华却始终清醒的人。他用半生时光证明，出身无法决定命运，努力与坚守才能让平凡的人生绽放出属于自己的光芒。